我觉得很多人就是很怕咳嗽，就是一咳一咳咳得难过，然后又常常咳不好。那中医是怎么样看待咳嗽的呢？这个咳嗽是因为什么原因造成的咳嗽？其实很多人会不清楚哦。是。那刚刚提到这个案例哦，他已经咳了1个月，其实1个月过后他已经没有感冒症状了，可是他的支气管在敏感，所以这个时候你就算给他抗生素，当然不会有效，化痰药有些时候也不见得有效，而是要看他的症状去给予他适当的使用药物哈。是。很多人一来诊所，他会跟你说：“哎，我医生，我咳嗽咳了半年。”都没有好，很多这样的案例哈，或者说，哎，我怎么每天都在咳？我觉得好像是过敏，又好像是感冒，我有没有感冒？好，所以这个时候在诊断上其实就有很大的差别哦。是，你单就一个咳嗽，其实你要去区分它是感冒咳嗽，还是鼻涕倒流的咳嗽，还是胃食道逆流的咳嗽，还是他有服用一些某些西药，比如说像有一些传统的降血压的药物，老人家。好，长期在吃降血压药物，它会造成一个慢性咳嗽的副的并发症。理解。那很多人就觉得啊，他可能感冒了，一直在吃感冒药。那可是殊不知你没有对症。我们刚刚讲只是一个大方向哦，是。当然还有很多其他，像说气喘的咳嗽啊，什么很多。那你没有针对他的问题找出解决办法，一味的给予止咳药，其实效果都不彰。是。那中医怎么辨证论治呢？当然是脉象是一个啦，就是刚刚我们说到他有没有感冒的脉象，是。那我们可以从脉诊上去做一个确定。那如果没有感冒的脉象，他有没有肠胃道的症状？其实现代人很多时候压力大，自律神经比较容易混乱，好，所以胃食道逆流这样的状况其实很常见。所以胃食道逆流会影响到变咳嗽的症状。对。那我们中医讲的胃气上逆也会有这种咳嗽的感觉，就是想打嗝的感觉吗？不是，不一样。就是说，你可能过餐没有吃东西，肚子饿了，可是有些人他的胃是处于长期的慢性发炎的状态，但是没有严重到酸水往上冲，可是你会觉得有一个痰梗在咽喉，想要咳嗽，可是又咳不出东西，就痒痒的一直咳一直咳，或者说躺下去睡觉的时候也开始一直狂咳，是，反正你可能也要注意一下，要不是你有过敏，要不是就是有胃食道逆流的可能性，是，所以有时候来找医生，医生还要经过一个确诊，才能告诉你的咳嗽到底是为什么。医师针对咳嗽有没有哪些方剂是经常使用的呢？这个说到这个中药的方剂治疗咳嗽就非常多种，像我们耳熟能详，像是止嗽散，定喘汤、麦门冬汤，是百合固金汤，是像麦门冬汤跟百合固金汤都是比较偏向于燥咳。风燥的咳嗽，我们一听百合就知道它是属于比较润的药，那麦门冬也是比较润的药材，所以针对比较干性的咳嗽，是。那止嗽跟定喘它就没有一定哪一种了啦，它主要目的就是不要让你一直咳。理解。那还有一种就是悬附代赭石汤，也是属于治疗咳嗽，它是属于降逆的药。理解。那不过在临床上，这些药都是属于咳嗽的后段。那前段呢？前段一定是发表药，像荆芥防风这一类的，或者说桂枝麻黄这一类的，先让外邪出去。但是外邪出去之后，你遗留还会有一些病邪在里头，中医讲的病邪我们可以到后段感冒的很后段的时候，我刚刚说的止嗽散啊、定喘汤啊、麦门冬汤、百合固金汤、悬附代赭石，这个时候才比较适合。理解。所以你不能说一开始感冒你就要压，那叫闭门留寇。好，外邪去不掉，可是你硬要把它压下去，你反而把病毒留在身体。所以中医的一个概念其实是让那个病毒先离开，然后我再来治疗我里面受伤的部分。对，其实中药的原理精神很重要，叫因势利导，顺势而为。我们不要跟它做对抗。大部分的人现在觉得感冒好像要吃抗生素，其实在中医的概念里头，我应该要把它病邪带走，顺势带走。然后增强我自身的抵抗力，让我自己的免疫系统去抗敌嘛。这是很好的自然医学的概念。是。那讲到这些久咳啊，咳起来真的是很痛苦，有时候咳到好像连肺都要掏出来。对。那真的这咳嗽有没有？什么时候我就可以来按摩一下哪些穴位啊，可以止咳一点点？如果真的咳得受不了的话那有几个穴位介绍给大家，可以稍微止咳。鱼际这整条大家看得到白色这条都是肺经的穴道，所以鱼际在这里，太渊、经渠、列缺
这几个都可以用，就是反正就顺着这一条这样按，顺着内侧。它有没有从下往上，从上往下？没有关系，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好，那这几个都可以用，尺泽也可以用，尺泽也是肺经的。是。那再来一个就是肺经的起点中府穴，在这个地方。你这个直接按摩就好了，因为底下就是肺脏，这也可以选用。那还有一个最好的止咳药穴就是天突穴，它位在这个锁骨，锁骨跟我们这边脖子这边有个凹窝的地方，天突穴。可是按下去没什么感觉，它不会痛啊。对啊，这样按有就有效，有效。OK。那比较针对咳嗽来讲，肺腧穴、风门穴这2个都可以使用，你可以用按摩的方式。这2个都是比较属于呼吸道的，可以使用的穴道。但这个应该是别人要帮你按吧，因为一般人是按不到的。当然。那如果说按不到，我用热敷也可以，或是说你可以在这个地方局部加一点那个热电毯。就睡觉的时候，我们在保暖这一区其实都可以。那贴暖暖包好了啊，也可以。热电毯感觉全身都热起来。对，可以可以，很好的方法。是，所以其实我们可以透过这些穴位。那如果真的咳的，就像我说，咳的肺都快跑出来，有没有什么立即的是这个吗？天突，就是按下去就行了。对，通常我会在这个地方放针啊。我们临床上我们在这里放针，那居家护理比较不是那么方便，你这个区块做保暖。都还是有一些效果在。是。对。所以其实如果他咳成那样是没有关系的吗？当然有关系啊。如果咳成这样，你会很容易就变成慢性的过敏咳了。所以一定要赶快治好。所以还是要对症治疗。是。那如果真的是咳到很不舒服，也许我们睡卧的时候、躺卧的时候，你稍微把身体稍微直立一点。就是枕头垫高一点点，倾斜式的睡眠。对，因为有的时候有可能你还有其他的问题，像鼻涕倒流、胃食道逆流，你平躺的时候，它那个症状就会出现的比较明显。所以久咳的时候一定睡得很不好，睡不好，所以侧也不行，也不建议。侧可以，如果你侧睡比较好睡，你就选择重点是你要能睡得着啊。是。有些人在咳的时候，尤其是气喘咳，躺下去就不能够吐气。好，所以他可能端坐呼吸，要坐着才能睡。那就能睡就先让他睡。好像小朋友在气喘发作的时候，很明显那个痰很重，痰音很重，你会看到他躺下去一直呼噜，快要不能呼吸了。那他坐起来，靠着枕头边，靠着墙边，稍微倾斜，他能睡都好。是。但是不过话说回来，找医师把它赶快解决掉是最好的。理解。所以我发现其实中医治咳嗽也是挺有方法的耶。对，它不是一个药打到底哦，它每一个阶段用药都不一样。好，那么寒呢，要有什么样茶饮呢？今天在这里跟大家介绍的是一个红糖姜茶。是。风寒咳嗽可以用姜糖，我们知道寒症一般用热药。材料呢，就生姜3到5片就可以了。跟大家提醒一下，这个姜片不要去皮。OK。因为我知道有些妈妈们会把姜皮给削掉了，其实很可惜，因为姜皮本身可以发汗利水。那适量的红糖那我会建议各位还是用煮过。不要用煮过，冲泡那个挥发精油只有一点点。煮过之后，那个姜的所有的成分都可以出来。它会比较辛辣一点。那如果你觉得太辣很难入口，加适量的红糖没有关系，不要太甜就好。了解。所以这个可以每天喝1-2次都可以了。这个没有关系，但是如果怕胖就不要加糖，直接喝姜水。每天1-2次累积了也不少糖分。是。对。针对热的咳嗽呢，有什么样的茶饮可以使用呢？医师，好，来在这里跟各位介绍，针对风热型的咳嗽，我们用蒸橘子，好特别哦。对，橘子性寒，所以呢，刚好抵消掉它的热性啊。那风热咳嗽用这个橘子，其实是我临床上有个患者说，我咳嗽咳很久啊，人家跟我说可不可以吃蒸橘子，那来问问看医师。如果你是属于热性的咳嗽，其实是可以使用的。是。那很多人也会对这个橘子到底要怎么蒸呢？其实一知半解。是。那我们在这里跟各位说一下，像这个橘子就把皮洗干净就好，记得不要去皮哦。那整颗橘子在电锅里面蒸个1会儿就好了，让它稍微半熟。然后把橘子捞出来，中间挖个洞。然后把盐巴塞进洞里头，最后呢，锡箔纸包起来，然后进烤箱烤，记得要低温烤，不能烧焦。对，尽量不要焦，45°C 的低温烤大概5到10分钟就可以了。
那拿出来吃的时候，当然要剥橘子皮，那还温温热热的，其实还蛮舒服的。是，这是蛮特别的。我想它听起来就很好吃的样子，所以咳嗽人如果吃这，可能心情也很开心。答对，要开心，生病比较快好。是是是。那除了寒跟热，那还有一个是燥嘛？对。那燥的话，有什么样茶饮可以介绍呢？好，今天跟各位介绍一个风燥咳嗽哦，我们选择的是冰糖炖水梨哦，因为燥咳其实在季节交替的时候，或是一些老人家常年的咳嗽，属于燥性的咳嗽，我们就用比较滋阴润肺的，像水梨这样的东西去处理它的症状。那材料很简单，就一颗黄皮水梨，要粗皮这种黄皮的水梨跟少许的冰糖哦。那做法呢，我们把梨子洗干净之后，家里有那种机器，对，直接中间卡下去，它这中间的芯就不见了那种也可以。那反正横竖你只要挖一个洞出来塞入冰糖几克之后，再把它梨子合起来，然后把左右用牙签固定，再放到电锅里面隔水蒸个30到60分钟之后，到水梨出水了，已经变成透明状的时候，你再拿出来。那吃的时候可以用汤匙再去把里头的梨肉挖出来，其实口感是非常的滋润的。是，这一道是我自己也非常爱的。虽然没有咳嗽，但平常还是可以吃啊，当成一个甜点来吃也蛮好的。对，老人家小朋友其实对这一道应该都还蛮能接受。是，因为它梨子就变成软软甜甜的。是。那么什么样的水果是不适合风寒型咳嗽的人来食用呢？好。那这也是很多患者常常会在诊间问到的问题比如说风寒其实比较属于寒性的咳嗽，就是冷咳的意思那大家可以看到说我们在桌面上摆的这些，一般我会跟病人说我们不要吃太寒凉的食物跟水果就好了。是。那哪些叫寒凉的食物呢？像香蕉就比较偏寒，水梨比较寒，橘子也比较寒，奇异果也比较寒，但是有的时候我们会告诉客人说瓜果类少吃。那为什么要把一个这个木瓜过来呢？它也是瓜，但是它不是属于这一系列的寒性食物。OK， 它是瓜里面特别的，比较特别的。那比较寒的瓜，像是西瓜、哈密瓜、香瓜，这些都是比较属于风寒型咳嗽不适合的，因为它太冷了。是，你可能在吃了之后，你可能咳得更严重。是，可是木瓜除外。所以木瓜是可以吃的。对，木瓜可以吃。如果你喜欢吃木瓜的瓜的话，这个是 OK 的。哇，对。其实感冒的时候或咳嗽的时候多吃水果也是好的吗？是啊，补充维他命 C 啊，要新鲜的水果。是，理解。那么热型的咳嗽，什么样的东西要少吃呢？好，既然提到是化热型的咳嗽，当然就热性的水果不要吃，热性的食物水果尽量少碰。那比如说我们这边放一个代表性的小茴香，它其实不是只有小茴香啦，包括胡椒、辣椒、花椒这一类比较属于辛辣热性的，就是我们在煮饭的时候不小心会很容易加进去的这些，尽量避免。然后还有龙眼。这个应该不会有人在这时候吃龙眼。对，如果它已经是黄色的，尽量喉咙痛吃这个会更燥。是。那再来就人参，那其实人参它品种很多啦，很多客人会问说，那我可不可以吃花旗参、粉光参、花旗参？粉光参、花旗参原则上它是白的 ，OK 的，这个反而对呼吸道、支气管的保养是有帮助的。是。那但是你看到牌面上摆的这个是红的，高丽参。红参、石柱参，它都是红色的。那这一类比较偏向于滋补燥热性的参，我们就不建议在热象的咳嗽里面这个时期再服用。是，对。我们讲到饮食的禁忌，那有什么样食物是在热象的时候可以比较合适的呢？那就是风寒型不能吃的那些热象就可以吃，比如像瓜果啦，对，瓜类啊，凉一点啊，或者是水梨啊、橘子这一些，反而就是热象咳嗽的时候，它还可以清化痰热。是，那有人呢就会问说，坊间经常有一味那种秘方偏方嘛，说医师啊，那可不可以喝那个杨桃汁？那到底杨桃汁对咳嗽是有注意的吗 ？OK， 杨桃汁呢，其实跟刚刚我们说的冰糖炖水梨，它的功效是一样的。对，所以杨桃也好，冰糖也好，那又会回到杨桃也有甜的杨桃汁跟咸的杨桃汁。如果真的要针对燥性咳嗽的话，会比较建议不要太甜，就喝咸的。对，如果你是另外加了太多的糖分进去，反而容易生痰，所以尽量我们就选择要好喝的话，就是咸的杨桃汁可能好一点。不过也要对症，如果你对不正，其实是没有效果的。等于说喝水果汁而已。对。所以如果这样新鲜杨桃也是可以的咯。当然也可以，就是抹一点盐嘛。对，这也可以。